者吴博轩台北报道，台湾大学举办校长遴选，今晚由电机系教授吴瑞北上阵，从整体高教危机谈到台大未来治校，以自身在台大40年的优势，自称台大原住民，盼以高教危机中做转机，让台大发挥优势，成亚洲枢纽，输出高教能量。吴瑞北从台湾整体高教危机谈起，如国际竞争力不足，高中生纷纷外流，还有低学费，高教发展蓝图不清，广设大学使质量失衡，年金改革影响教授退休等。回到台大本身定位，提出未来治校理念。吴瑞北也自称在台大40多年，从读书到任教已经是台大原住民，对校务、财务等内容非常熟悉，提到将来若当上校长，会采稳定改革，加以推动智慧校园计划，或是现今世界各大学都在流行的节能减碳、碳中和校园等。吴瑞北认为，台大未来契机就是地理区位，将来要让台大各系院可成立高品质且收费合理的国际学程，推出特色研究，让国际生抢着来，毕业生也被国际公司抢聘，让台大在全球高教的定位中成为亚洲枢纽。而面对师生提问，有学生提到台大有过往与北交大并校议题，吴瑞北认为目前校内资源不足，并非谈并校的好时机。另也谈及台大学伦问题如何改善，吴瑞北指出仍应回归教师自觉，但提出未来若教师申请相关大宗计划经费等，必须把论文等资讯做公开，自然就会有学界同侪检视，进而达到监督效力。